它会撞头。不一样吗？嗯，拿软软的给它。再取。那个不要。妈咪，耶！来啦！没有，拉宝宝拉啦啦啦！宝宝拉啦！我害怕。你害怕哦？加油，两只手，两只手。我害怕。宝宝，你钓到的呢？哇塞！高丢了。我来抓。啊，你来抓，你来抓。来，拿起来。哦。好，放下来。宝宝下来，宝宝下来，好给露露看，你看露露看。不要那个勾着的，叫他过来看就好了。露露。哇，这只鱼活不了。我的钱下去了。对。是在耍我？你说这个鱼来了，又这样堵起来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它只是还没有，它只是堵截，还没有要吃的意思呀，还没吃到啊。这是捡龙鱼吗？对，阿姨要钓寻龙鱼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哇，你好快啊，老公！哇哦！它真的蛮快的。对啊，你不是去台北吗？来回2个小时啊。没有，我没有我在开车啊。钓鱼。是你在钓还是露露在钓？你就莫名其妙。钓上瘾的，没有钓到吗？还没。我在吃啊。哎，等下浪费我的记忆体哦。你要绷着线啊，跟钓虾一样。没有，有没有有拉力就要我知道，会不会掉我知道？已经没有了。还有啊，加油加油，不要输伯伯，伯伯已经钓到一只了真。的哦。对他勾他的，没有浮标啊。没错，掉了。厉害哦。他连饵都没有呢。有啦，吃完了。哦。我钓你的锦龙鱼。怎么这么厉害？可以啊，不用那么大啦，这么大干嘛？小一点就好了。对，慢慢看哈，慢慢钓，不要急。不要急。哇，叔叔的钓下去了，叔叔马上钓到，是怎样？什么意思？对，所以你老婆我也不知道。哇！哇，露露钓到了，太棒了！露露转过来。是不是？妈妈是不是叫你小心？不要这里。不是，要用到这个钩子的地方。捏，好了。不要捏到针就好，不要捏到钩子就好，捏肉那个它的饲料。OK， 好，掉下去。那你要拿这边。OK。我这小小的。来，再。还有一个。哇，又没有了，怎么那么快？它其实下去就是我要把它勾起来。回家了。我把它回家。不要捏太大力哦，baby，小心哦。可以吗？哦，晒太阳。晒太阳是不是？哇，你抓。哇，这怎样大饼呀？你拿得起来吗？你要再拿掉。好。来了，拉起来了，妈妈来了，妈妈来了，哇 ，baby， 宝宝好棒啊！钓鱼，快点！宝宝钓到几只？4只了，对不对？哇！
叔叔用网子捞不到耶。嘿，等对对吧？捞得到也是见鬼了。阿妈笑死人了。你搞得快！是怎样？没有鱼饵是不是？有啊，后来有鱼饵，妈咪也用了。哇，这两个他短。第5只是吗？哎，第5只。哇，好厉害！你还用我？没有用，你叫我用什么东西你呢？我要你。你用我，那我要用你。哎呀，你跟那个总要亲。对啊，被你用的，对不对？我在这里打架。宝宝你要小心哦。等一下啊！陈柏姐刚刚起步是赢的。等一下，大哥。Are you ready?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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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说 go， 你要出发了。好，然后预备。哎，我还没有哦，你干嘛？紧张了？预备，开，还没有哦，再一下下哦。我先讲个秒啊，来，预备，开始 ，go， 出发，走出来。我们这个很困难啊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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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陈柏姐赢了，陈柏姐赢了。然后赶快来发射啊！赶快拿枪攻击啊！好累哦，加油加油！加油加油，要先加油！加不走了。还没还没还没。再加我轮子。我们那个回收车要加2次啊，那个垃圾车也要加2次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啊，回收车也要加1次，还要加轮子啊？轮子不用加油啊？好了吗？有加饱吗？有加完吗？有了哈。好，最后面。哎，你们在绕跑的哈？偷跑啊？好了，预备，开始！哇！踩！露露快点哦！露露是这样，一直发哭。